那个游戏叫做上梁不正下梁歪。正所谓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就是一个很久以前有个叫上梁的美女，她长得不是很正，但是她生了一个小孩叫下梁，非常的歪。真的吗？不是吗？不是吧？要不然你说说看嘛。正所谓呢，上梁不正呢，下梁歪，中梁不正呢，它就垮下了。错了，不然呢？这明明就是孔子告诉我们，这个上梁呢，代表是位居上位的人，而这个下梁呢，废话不多说，那这个游戏怎么玩呢？我们先找一些人来替大家示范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有请我们的，先请选我。好，小日本两位一起上来，丽一起上来吧。后面一个人站在讲台的旁边，那一个人呢就是要负责猜他们粘土到底粘的是什么。是我吗？那首先呢，我们先请台上所有人向左转，向左转。哎，好，向左转哦。然后，哎，向后转，好，向布幕那边，大家再向一次左转。好，小日本。来，请看这边。那大家其他人先把眼睛闭起来。那台下的人就不要把我们的题目念出来。然后大家看屏幕上就可以看到题目了。好，大家都看到题目了。我们给小日本看一下。好，我们会一个人只能捏40秒钟。那我们在20秒时候会提醒大家一次，然后最后再10秒倒数。好了吗？小日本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好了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先请林冰怡转过来。好，看着小日本用爱心捏出来的东西。好，准备了，预备，开始。开始。看不到的可以看荧幕。没有办法快。哇，捏得相当的快，不愧是机械系的学生。剩下30秒。哇，好有概念啊！你觉得这样相当像了吗？不可以用动作来表现它。再考虑一下。还有几秒？还有20秒。还有20秒，10秒了。慢慢的修饰它一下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。那我们请等一下把那个盖起来，原本盖第3个人不能看到第1个人做的东西，那我们请宣慧转过来。好，准备喽，预备，开始。哇，正所谓唱出水，那基本上第2个也是跟着第1个捏是一样的东西，那它会不会有一点修饰呢？哇，给你们一个提示好了，女生，机械系女生相当需要这个东西。遇到不好的男生，真的很需要。最后10秒。我刚没有说错吧？这是一个很好的提示。6、5、4、3。有想法了吗？好，时间到，停，就是怎么样？有概念了，再加上我刚刚的提示，好，盖起来。然后请林佳怡转过来，好了，请瞪大你的眼睛，再加上我刚刚的提示，你一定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哇，不愧是女生，捏起来都相当的轻松，相当的自在。又拿到她最喜欢的红色，不喜欢是不是？哇，有没有？机械系的女生。剩下20秒，还有20秒就做出来了，不用再修饰一下吗？不用修饰它吗？有个很重要的东西，你是不是忘了做出来了？看这个样子，你确定10、9、 ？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盖起来。那我请我的潮汕朋友韩英琪转过来，你家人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哇，他拿到的是相当生疏的粘土，因为他第一次跟大家见面，所以有点生硬啊，不是很好捏。好讨厌哦！来管的。还好我们的林佳怡同学有相当有力的手指，不愧是机械系锻炼出来的学生。考卷写久了，手都很有力了。15秒。
相当有概念哦。对对，就是要用手握它。8、7、6。对对，这个东西是用手拿的，没有错。好，盖起来。好，我们请我们最后一位负责猜的同学，准备好了吗？预备，开始。哇，还好你没有拿黑色粘土，不然我都不知道你有没有在捏东西。我差点就买黑色的了。李勇，我不知道你需不需要了。什么？应该不用吧？不用吧？相当有概念哦。什么概念？捏的人有概念，最后10秒。想的人、猜的人肯定要通灵才会猜出来。3、2、1，好，时间到。那请问你觉得答案？再给你5秒钟想一下，你有想法吗？没有提示，有啊，有提示啊，有啊，女生很需要啊，机械系的女生真的很需要啊。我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随时带在身上。好，也可以很多次，看它的功能。让它捏出来这样子，你觉得呢？音叉，扳手，那你觉得呢？扳手，你确定？不是电击棒？反手吗？真的假的？对不起。答案是扳手。好，相信大家都知道这个游戏怎么玩，我谢谢示范的同学。